强震发生之后，其实后续一直不断都传出了余震。那我们现在回头来看到，是我们刚看到整个救援行动都还在持续进行的天王星大楼，现在已经倾斜了成为危楼，而它的对面呢，其实是丽翔饭店。那么饭店监视器也捕捉到了饭店里头大厅、厨房还有骑楼地震当下的画面。花莲大地震造成多栋建筑物受损，天王星大楼也倾斜成危楼。而就在地震发生当下，天王星大楼对面的丽翔饭店监视器捕捉到了饭店内跟骑楼的画面。画面看到，当地震发生时，骑楼上的灯饰都在摇晃。紧接着，一名女子似乎是感受到地震的威力，在路上开始小跑步，并拉开与旁边建筑物的距离，然后建筑物瞬间倒塌，夷为平地。再来是厨房内的景象，可以看到厨房员工原本准备上工，但发现所有厨房器具都在摇晃，员工立刻关上瓦斯，突然一阵天摇地动，装着食物的货架全倒，厨具也散落满地。另外大厅内有两位客人正准备走出饭店，开始天摇地动时，客人迅速从大门逃出，柜台人员则是双手紧紧扶着柜台桌面，而大厅的展示柜整理好的行李也都叠得东倒西歪。随后工作人员赶紧将大门自动门敞开，方便顾客可以随时逃出饭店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